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装修匠阿汤哥的频道。今天呢，给大家聊一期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家里面的楼板、地板也好，走上去之后它会有异响，就是踩下去它会吱扭吱扭的声音。它造成的原因是什么呢？其实很多人以为是地板的问题造成的，实际上不是地板，它是你地板下面的楼板造成的原因。因为我们的建商在盖房子的时候呢，他不会选择螺丝去锁定这个楼板和木梁之间的这个固定，他会用钉子。钉子呢，它只有一很小幅的一个旋转，所以为什么使用钉子而不使用螺丝呢？因为螺丝需要一颗一颗一颗打下去，那样会慢。他们的建商呢是用钉子的话，它有那个钉枪，它会非常非常快，它就踏踏踏踏踏，一张楼板就打过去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样呢，它那钉子就会有松动。实际上，这个异响啊，是楼板上的钉子和下面的木梁摩擦产生的声音。时间久了以后呢，那个钉子有松动，它是这样扎到木梁里面。当你人走过去，它会踩下去，会有重量，重量会咔下去了。等你走出来的时候，走过去它又会松起来，所以它会产生这种摩擦的声音，所以就吱扭吱扭的声音是这个，而不是你的地板声音。至于这个问题要怎么解决，大前提是你可能需要换地板的时候把楼板做固定。但有的小伙伴可能自己就换地板，起码我认识的很多客人都是自己把地板拆掉了，只是请师傅来过来铺地板。如果他不愿意加钱去做这个楼板加固的话呢，他就需要自己把这个声音解决掉。现在我就告诉大家，我们怎么把这个异响解决掉，起码能解决掉80%-90%。如果是梁跟梁之间的声音，钉子的摩擦的声音，这个就很难解决。不是不能解决，但前提也是你的地下室还没有装修。我现在有一个小的案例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地板为什么会异响和怎么解决掉这个问题。刚才这个视频素材呢，是我在工地施工的时候做的。它的楼板很特殊，它是很老的房子。老的房子它不像现在新房子用的是4×8怎么样的这种整张的楼板，它是一条一条那种就更容易松动，所以它比较有代表性。它就是在你锁定钉子的附近打螺丝。钉子的选择呢，前提是我们的钉子的长度不要过于长，因为我们的楼板下面有水管有电线，如果你打得不准，没锁在木梁上，打到旁边了，很有可能会把下面的水管打破，或者把下面的电路打破。所以我们就是要选一个比楼板一般都很薄嘛，我们只要超过楼板的厚度，然后同时呢又有一定的长度长过楼板，把它跟木梁之间重新固定一遍，这会儿呢螺丝就不会在上下跳，那个之前的钉子不会上下跳动的时候，它就不会有这个问题了。这是一种解决办法，还有一种解决办法呢，是我们的地下室在没有装修的情况下，我们需要2个人，一个人呢在楼上去用脚踩，看哪里在响。当踩到异响的地方呢，下面人就抬头看到那个楼板跟木梁之间这个地方，那个地方通常会有钉子，还是这个钉子的声音。这会儿我们不能往上打螺丝，因为会从上面地板上钻出来那个螺丝头就很难受。我们只需要用木线。我们就木线就是一头扁一头宽一点，就垫东西把它垫高垫低的这种木线，把它卡在木梁和楼板之间，让那个钉子也是下不来，卡住了，它也就没有异响了。这是2种解决办法。这种2种解决办法能解决掉你几乎95%以上的楼板异响问题。好啦，这一期节目就到这里，希望能够帮到你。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，也希望你点点关注。转发评论一下，谢谢，下期见，拜拜。